大会正式开始。想无限，由你实现。Thank you.
Thank you.
各位领导人，各位伙伴，大家晚安。欢迎大家来到今天安利杰出领导人表扬大会。我是今天台北场的主持人，我是林玉娟 Jenny。尖叫声。对吗？大家，我们的热情在哪里？对不对？大家好，我是 Daniel， 我是今天的主持人，欢迎大家。谢谢。可以跟大家在线下相见了呢，大家开心吗？哇，台北的热力真的是满满，虽然听说今天是霸王级寒流，大家冷吗？不冷，不会，是不是？真的是太棒了。Daniel， 我听说你上个礼拜才刚主持台中场的表扬大会啊？没错没错，一开场也是给了大家三个第一。台中场有三个第一，我相信台北场应该也会有三个第一，大家说是吗？台北场的伙伴们，我们不能输，对不对？我们台北场也要有三个第一。那第一个第一是？哎呀，你看一下我们现场这个四周，我们是不是全部都坐满了？我看到很多人还有没有位置可以坐，大家是不是热情第一？但是我要先说，第一个第一就是台北场的人数第一，我们给我一个5000人的掌声好吗？哇，那第二个第一呢？第二个第一，不瞒您说，这个关于我吧。因为你是第一女主持人，是不是？今天是我第一次，就是见了大场面，主持这么大型的表扬大会，还请大家多多的指教，然后多给我鼓励喽，谢谢大家。谢谢大家，我们要热烈的掌声欢迎 Jenny。